伊朗女子阿米尼因为没有戴头巾在拘留期间死亡事件，在伊朗已经引发了连续几个星期的反政府示威。在26号是阿米尼去世的40天，据报有10000名的民众前往到了萨盖兹他所下葬的公墓集会悼念，却再次引爆了与警方的冲突，当地的互联网更被当局断网。人权组织表示，当地的安全部队向民众开火。为悼念阿米尼去世40天，据报大约有10000名伊朗民众26号前往阿米尼的故乡伊朗西北部城市萨盖兹，聚集在他的墓前，喊着口号，举着反政府标语进行示威。有民众高呼女性生命自由，并呼吁处死独裁者。有视频显示，由于当局连夜关闭了通往萨盖兹的道路，示威者以及他们的汽车、摩托车滞留在通往墓地的高速公路，有的人甚至穿过田野和河流去往墓地。示威者将高速堵得水泄不通，还有车辆鸣笛表示抗议。还有媒体报道称，萨盖兹当局还以安全原因为由切断互联网，引爆民众与警察的对峙。据报，更有示威者试图袭击军队基地，不过到下午，冲突逐渐平息。有挪威人权组织表示，在萨盖兹的一座广场上，安全部队向示威者开火，并释放催泪瓦斯，伤亡人数未知。而罢工活动也在萨盖兹、迪万达雷等地展开。现场也有民众表示，今年是伊朗的流血之年。对此，萨盖兹所在的库尔德斯坦省省长表示，目前萨盖兹局势平静，道路并没有被封锁，并指控外国媒体试图煽动暴乱。而在首都德黑兰市中心，也有大批民众走上街头堵住道路，喊着反政府口号表示抗议。有学生在德黑兰大学外高呼口号，甚至还有示威者在马路上摆放一个着火的垃圾桶，随后警察闻讯而来，将示威者带走。面对国内外的抗议声音，伊朗政府在当天宣布对欧洲联盟的8个媒体机构、12名个人实施制裁，以报复欧盟针对伊朗警方镇压抗议潮的惩罚性措施。伊朗外交部表示，他们支持恐怖组织在伊朗激发骚乱、暴力和恐怖行径。外电报道，自9月16号阿米尼事件引发骚乱以来，迄今已造成至少200人死亡，数千人被捕。伊朗司法部门还将对600多人进行审判。凤凰卫视综合报道。